热嘛，然后就这样，呀，今日は気持ちよかったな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为什么一定要做这个？掌声鼓励。还有两瓶，谁说还有两瓶呢？重点是那个牛奶已经过期很久了。我就好奇了，那俊丽姐，你在日本有泡过温泉？有有有，像他这样子吗？澡堂也有温泉，没有。可是就刚像他刚刚讲，如果我们满了18岁，我们是喝啤酒，而且那啤酒一定要是很冰很冰的，然后你起来以后一口要干掉。那我们在那个电视节目里面都会看到有人泡户外温泉，然后会有那个真的有 sake， 那可以吗？可以，但是那个是不一样哦，因为是那个是private 的温泉。那个就是个人，就是你是去玩的那种。那我们刚刚讲的是平常我们就会带着家人一起去的，所以其实那个是比较高级一点的，才会有那种通常有附带有料理啊，什么怀石料理。我有在那个清景泽泡过户外的，那是高级的。对，然后有猴，我跟你讲，没有人遮，只有我一个人转。那里面的年龄层大概是都有。然后我跟你讲，那个池特别大，它是在户外，然后是石头，然后那个下雪，我们在户外下边下雪边泡三温暖，然后还有猴子在旁边游跑来跑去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喝啤酒，哎，可以可以，泡在里面，然后一人一瓶啤酒，然后边泡。好舒服哦。对，我觉得啤酒啦是那个在日本泡温泉或洗澡一定要必备的东西。那有什么是在日本一定泡温泉要做到的事情？我觉得如果在洗三温暖或泡温泉呢，我觉得在日本它通常看得出来一个人的家教，所以刚开始我们去的时候，妈妈啦、阿妈啦，这就会跟我们讲说：“我跟你讲哦，你洗完像刚刚梦多不是拿一个那个篮子吗？像我们如果常常去，就自己一定要必备那个篮子。那你所有东西用完了，一定要把它放回去，你才能离开你那个位置。你不能说你把它放在那里，然后哎，我去拿个东西或是什么，这样子他们就会骂你说你这样占到人家的位置了。那阿妈不认识的阿妈会来跟你讲哦。”就说你不可以这样子哦，这样下一个人怎么办？或者是你那个水龙头 shower 的那个，你这样冲完之后，你没有把它放好，然后就会马上会有一个不认识的阿妈就来跟你讲说，你这个没有放好，这样下一个人会影响到人家。然后你起来，你坐的那个凳子，你也要用水稍微冲一下，方便下下一位。没错，对耶。哎，那你也在韩国泡过啊？因为刚刚讲到说有刺青，在日本就比较不能泡。对。那自从我有了刺青之后，我在日本就不太能泡，就想说，哎，到了韩国就很开心。那它上面并没有写任何字，因为其实它写的我也看不太懂，就是了。然后我们就到那个澡堂进去，他们就说最有名的是什么搓背。对。是不是就是搓身？对对对，还有那个搓澡巾，对，他还帮你洗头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们就想说，哇，我们就幻想的时候就跟韩剧里面一样，很开心啊。那我们就去了，就他你拿了一个牌子以后，你就进去那个很像停尸间，就是日光灯哦，灯管。然后呢，他就这样一个一个那个床是那种下面有轮子的。就是你那种可以活动，类似活动病床，类似这样。然后你就躺在那个上面，然后一个床配一个大神，真的是大神哦，大概都50-60岁。然后因为你在那个三温暖里面，大家都不穿衣服，所以只有他们有穿，可是他们穿的是内衣裤，真的内衣跟内裤。然后他就站在那边，然后你就躺上去，他就拿一个很大的水桶，你躺好，他就说躺好，然后你就躺好，他就拿那个水就啪就泼你身上，很远的泼，很用力的泼完之后呢是温水，泼完之后他就开始这样子，就是开始帮你搓搓搓，然后就会搓出来很像橡皮擦那样子，很多脏东西勾出来。然后呢，他们就看到说，因为我背上也有一个刺青，是。他就一直在那边同一个地方，一直。然后因为我听不懂他讲的话，怎么戳不下来？上面没有写说刺青人不能进去，他就一直跟隔壁就是说：“哎，你看，你看。”他就一直叫别人来看，说我的背上有刺青。我就觉得，而且他们真的很粗鲁哦，他们是把你这样翻来翻去的，因为他们可能想让你听不懂。韩国不能有刺青吗？好像他们比较少，可比不像日本那么严重的，但是还是他们也不行，对，他们比较保守，蛮传统的。那你们没有去过让你印象非常深刻的三温暖？我印象最深刻的，又要讲朋友很开心的事吗？没有，这是我自己不太开心的事吧。因为有一次，大概几个月前，我跑去北投，
然后去跟朋友一起去泡温泉，然后玩还蛮开心的一天。然后刚好我进去的时候，我就跑一跑，然后休息，然后突然有一个男生走过来，他说：“哎，你是不是杜丽？”我说：“是是是。”他说：“哎，我之前跟我妹在澳门，你还记得我吗？”我说：“啊，我有点不记得。”他说：“我之前常常去那边听你唱歌。”他说：“哦，真的哦，而且我们有喝过酒啊，是吗？”然后就聊聊了大概15分钟，然后说：“哦，好，但是我们没有穿衣服，是这样子聊天。”然后我自己觉得有点怪怪，然后说：“哦，帅哥，我要走了。”然后走了。再过了没多久，在我的粉丝页有一个男生密我，就说：“哎，杜里，我在北投看到你。”他说：“在北投的哪里？在那个捷运站还是没有？”他说：“没有，在三轮啊。”我说：“啊，你在三轮那看到我在吃饭还是到底什么时候？”他说：“没有，我看你全裸了。”我想说：“哦。”之后我就没有回他。我自己觉得，虽然我没有很红，但是红也是很麻烦的事情。那我再也不敢去那一种三轮啊，所以我已经2-3个月都没有去三轮啊。是不是我们在节目里面一直吹捧杜丽，所以大家现在以看到她的裸体为乐？那会不会看完这样？你还好吗？没有他们形容的这样，会不会？所以他后面有补这一句吗？没，后来我就没有回他。所以我现在不敢去上问了，因为如果他们看到的时候，他们就会知道我们讲的都是事实。我的经验是也是在日本泡汤，那时候去那个黑布利山嘛，然后那个时候冬天也是泡汤很舒服。可是我觉得如果当游客去那边泡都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可是我们的问题是在于我们是摄影团队，然后你知道我们的到了浴室里面，到了泡汤的地方，我们要尊重他们当地的文化，我们要脱衣服，对，是不是？没错嘛，一定要脱光才可以进去嘛。那摄影师怎么办？摄影师进去他也脱，哎，他为了尊重，所以他也脱，然后我就其实我也拿一条毛巾，因为我们毕竟是拍摄的关系，其实那是我第一次全裸上镜头。你知道后来回来剪接的时候，那些听说的企划编导那些女生还在那边一边剪接一边看我。最后播出是有上马赛克，就是因为水很浅，你坐在里面毛巾也太小，会，对，毛巾也遮不住，而且它会飘，对。那重点是那个摄影师就很妙，又是摄影师了，扛着机器，然后全裸这样。哎，5-4-3。他没有手用小毛巾。对，不是，我在想说，你这样我怎么讲话？哎，那我觉得你们这样到时候感情会非常好。我们感情已经好到一个不行。后来我说，可不可以通融一下？你拿个毛巾围起来嘛。你至少把这边围起来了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围了，围起来，再继续拍。小贤呢？我有一次泡温泉的经验，就是那个在北海道，然后也是下大雪，然后在户外的，然后那时候在户外的池泡得很开心，然后就很享受，那个水面上是-20几度，然后水面下是大概40度。就60度的温差，这样很舒服。然后就泡到一半了，就听到"咚"一声，什么东西？